绞盘安全链请务必锁紧，并记得绝对不可使用代替品。将绞盘钩穿越橡胶垫的下方，并扣上船头。绞盘钩的舌片要确认关闭。在调整好橡胶垫位置与绞盘卡子的位置之后，就可以用绞盘将船头拉紧固定。绞盘拉紧后，船首橡胶垫应该与船身紧密贴合。出发前一定要确认所有灯号都能运作正常。收拾好舱内物件，以免行进中飞散。